自己进来，一定要有人带哈，一定要有人带哟哈。那我们有带矿泉水，有带矿泉水，你好，在那里直接喝没有关系哈。那你过这个桥要在里面喝，我们就要尊重了。哦，怎么尊重呢？好，我们要喝水，我们把我们的矿泉水带到里面，里面我们要喝。好，我们就要尊重，先倒一点，然后我们再喝，先给子林喝，先给大地喝，我们再喝。这是我们原住民台湾族的习俗，一定要做到这一些。那尤其是我手上的芒草是最重要的哦。等一下我会先做祈福，祈福碗呢我会摆在这个前面，可是你千万不要跨过去，你一定要把它踩到，踩一脚踩两脚也可以哦，你一脚也可以，两个脚也可以，可是我们要讲一声马术，马上马上对，马上的意思讲声好，马上的意思讲声好，我已经到这个地方，我等下要请进去体验水上草原，好。